Hello，大家好，这里是安纽科技哈，欢迎来到我的视频。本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款真正能够做到轻巧、高效又开源的代理神器 Pandora Box。它基于强大的 miHomo 内核打造而成。整个软件最大的亮点就是装得快，界面清爽，不折腾配置，装上就能用，让你的上网速度更快，连接更稳定，体验更丝滑。在这期视频里，我会一步一步教你如何下载、如何安装、怎么完成基础的设置和配置，如何顺畅使用，还会分享一些能够让你体验更上一层楼的隐藏技巧和小妙招。看完你就能够轻松上手让网络表现焕然一新。好，那么这个就是Pandora Box 的一个开源仓库啊。那么这个地方右侧边这个有个 release 就是它的一个版本我们可以看到它目前是 1.0.19 的一个最新的一个版本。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点击这个它的版本，进到这个版本库的这个页面的时候，可以看到它下面的这个安装包支持的系统也非常多那么根据自己的一个使用的操作系统进行一个选择那么我这边用的是 Windows 那么 Windows 的话，我们就选择这个 Windows 的一个安装包就可以了好，那么我们点击一下，让它进行一个下载。好，可以看到它这边已经在开始进行下载了。好，那么我们等它下载完成。好，那么可以看到下载完成过后我们可以将这个压缩的文件夹进行一个解压。好，我们打开解压后的文件夹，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安装的一个文件我们双击它进行一个安装。好，然后我们点击 Next。安装的盘的话，我们可以进行一个选择比如说，好，那么我这边就安装到 D 盘这边根据你们自己的一个习惯进行一个选择。好，那么我们点击点击下一步，好，点击安装。好，我们点击 Finish，然后它就安装完成了。安装完成过后它会在桌面有一个快捷的一个启动项我们选择这个快捷的启动双击就可以进行一个打开。好，打开过后就会来到它的这一个默认的一个界面那么我就以我现在在使用这个新网的那个机场为例那么我们就直接点击这个一键订阅然后我们这个复制这个订阅地址。好，然后复制完成过后，我们回到 Pandora Box 这边然后在它这边的一个工具栏的一个选项然后我们点击这个订阅，然后点击这个加号。好，将我们刚刚复制的订阅地址粘贴过来，然后点击确定。好，可以看到它这边就已经就是添加成功了那么成功过后它这边有可以直接跳转到这个你的这个机场的一个订阅的一个主页也就是后台我们这边也可以点击编辑编辑的话，你这边可以进行一个标题的一个重命名地址的话这个不用改然后就是刷新间隔也可以进行一个分组那么如果没有其他的特殊的一个情况的话我们保持默认就可以了。当然这边也可以进行一个删除这个就是一个刷新它会重新从这个订阅地址进行一个拉取好，那么我们需要先选择一下它那么选择过后可以看到它有这一个颜色的一个填充就代表我们选择了这一个订阅那么我们点击旁边的这个代理代理的话可以看到当前
啊，它这个订阅有哪些节点啊，以及它的延迟啊，我们也可以点击上面的这一个延迟测试。好，那么它就可以进行一个延迟的一个测试啊，就可以看到啊哪些各大节点之间的一个延迟啊。那么一般这种绿颜色的啊都是延迟比较低的啊，我们都可以，当然也这边它会自动选择一个延迟比较低的啊，当然你也可以进行一个手动的一个切换啊，比如说你有特定的需求啊，需要固定那个地区的一个国家地区的一个节点啊，那么你就自己进行一个选择啊。那么比如说我们这边啊，我们随便选择一个啊，就保持它自己的一个选择就可以了。好，那么接下来我先把我之前打开的这一个代理软件啊，我们先把它关闭啊。好，关闭过后啊，我们回到 Pandora Box 这边啊，然后我们在这边开启一个代理啊，然后我们点击开启啊，这样子它这代理开启都代表已经成功了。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啊，是否能进行一个正常的一个访问啊，我们打开一个 YouTuber。好，可以看到啊，这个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啊。比如说我们访问一下这个。好看，ChatGPT 也是没问题的啊。比如说我们在访问一些奈飞啊，可以看到啊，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啊。这个我们就不过多做演示了。好，我们继续回到这边啊，这边呢面板的话，其实也很简单啊。比如说我们这边主页，那么主页的话，它这边有个叫网站测试啊，你也可以进行。比如说我们要进行一个测试，我们直接刷新啊，它就会对目前主流使用到的一些网站啊，进行一个速度的一个测试啊，可以看到啊，下面就是它的一个延迟，当然你也可以进行一个添加，比如说你要测试你想指定的一些网站的一个测速的话啊，就在这边进行一个添加就可以了啊，那么你也可以进行一个编辑啊，那么进行一个删除啊，都行，都是没有问题的。好，那么上边的话可以看到啊，它这边可以，它的一个下载速度啊、上传速度以及内存的一个使用情况啊，你这边也可以进行一个左右的一个切换啊，它是一个快速切换，它是设置代理啊以及订阅的一个快速的一个切换，当然你这边也可以进行一个它这上面也有一个快速的一个搜索啊，比如说你想搜索某一个国家的一个节点啊，比如说我们美国，好，它这边就会自动的把美国相关的一个节点给你筛选出来啊，你也可以进行一个选择，它就会自动的帮你切换到那个刚刚筛选出来的那个节点啊。然后这边有一个设置啊，那么设置可以看到啊，它这边的话。这是它的一些端口和的监听地址啊，以及 Turn 模式的一个选项啊，以及 DNS 复写啊。如果你有支持 IPv6 的话，那么你也可以开启 IPv6啊。下面的话就是一些系统性的一个选项啊，比如说开机自启那么上传提示啊，以及配置目录或者检查更新啊，也可以看一下有没有最新的一个版本。好，这些的话我们保持默认的就可以了啊，基本上不用做过多的一个选项啊。好，那么它这边的话，一般的话它有3个模式啊，一个就是规则啊、全局和直连啊。如果没有其他的一个要求，比如说你不需要开启全局的话，那么一般我们保持默认规则就可以了。好，那么这个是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可以开启 Turn 模式啊，也就是说虚拟网卡啊，我们可以进行一个开启啊。如果你开启的话，它上面有一个，比如说有一些黄色的一些提示的话，那就需要我们先把它关闭啊。好，我们要先全部退出比如说退出过后，我们点击鼠标右键以管理员身份运行然后我们再打开这个虚拟网卡。好，那么就这样子的话，就开启了一个 Turn 模式那么开启 Turn 模式的时候，我们再来
访问一下。好，可以看到啊，那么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哈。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个就是退出啊，退出按钮，然后还有可以进行一个语言的一些切换啊。然后接下来的话就是它支持很多的一个比较个性化的一个皮肤啊，比如说我们可以港口渐变啊、近海啊、严肃啊、星空啊或者随机啊。那么它的这个皮肤也是比较多的哈。啊，比较多的。好，那么，相信大家通过以上的视频啊，就已经学会了如何进行使用了。我会将本期视频当中使用到的代理软件的开源 GitHub 的地址放到视频下方啊，以及视频当中结合使用的机场的一个订阅地址啊，我都会放到视频下方啊，有需要的小伙伴们自己取一下。